合适？6000-8000啊，6000-8000就可以，是吧？有比较感兴趣的？目前我还在观望，多了解一下。好，那祝你成功。汤飞，29岁，北京人，北京师范大学艺术与传播本科。大家好，我是方飞，狮子座欧巡雪。生活中呢，我是一个乐观、独立、亲和的人。在工作中呢，我喜欢用职业性的心态和交流方式来对待工作。我想找市场、品牌推广，还有公关一类的工作。主持人也不错。嗯，好，谢。是主持人也不错，这样的话欢迎我上场，对吧？我想跟你做搭档啊。好，非常好，我也希望身边有这么漂亮的搭档。方飞以前做过什么工作？在公司里面做行政。大学毕业以后就开始做行政？对。做了多久？做了2年。再然后呢？然后去看，去旅行，去学习。哇，你很奢侈啊。不，就你很年轻的时候就去看去旅行。有句话说是读万卷书不如行万里路。是的，是的，谢谢方飞老师的批评。你是攒了多少钱之后开始去看去旅行？攒了6万。去看了多久？去看了2年多。你去的是？泰国、智利、莫斯科。然后2年才花6万多。对，因为玩有很多种方式。嗯，你去特别好的地方度假，住很贵的酒店一种方式。那我选择的方式是便宜的。便宜的啊，芳菲可以放松一下。好，我没有什么攻击性，所以，你没有必要在我没攻击的时候主动以反攻击的方法来回答问题。好。你为什么会用这种方法回答问题？紧张。因为对你习惯紧张之后就先扎人。 No， 不，因为紧张所以要把很好的态度和状态表现给大家。可远观而不可亵玩焉，拒人于千里之外。这样的女孩其实应该就是算是超我比较强大的人。什么意思？就是对自我要求非常强大的。你是一个文艺女青年吗？不是。如果不是文艺女青年的话，就排除那种就是说我一直把这个当作梦想。那么你是什么东西？你刚才没有回答这个问题，是什么东西让你做出了这个决定？不甘心的心态让我走出去，但是走出去之后是发现，哎，自己懂得和看到的都太少了。趁年轻的时候出去看看，免得岁数大的时候有一份固定的工作走不开的时候，那时候舍不得，没法去看了。你说的是不甘心吗？对。嗯，好，12位，表达你们的态度，是让他留下，还是你们选择让他离开，请选择。苏红离开了。吴海离开了。好，不错。到现在有10位选择让你继续表现。苏红离开的理由？因为我不知道给她一个什么样的职位，但是我很喜欢她，她是一个很倔强的一个女孩子。她有她自己很个性化，别看她很温柔，感觉表面上其实她内心是很有自己想法和打算的一个女孩子。我一点都没有觉得她温柔。她笑容很甜美，我觉得你每次笑都能给我非常温暖的感觉。甜美和温柔是完全不同的两个概念。那是你男人认为的是吗？我不知道男人为什么会有这么怪怪的认为，是你驾驭不了吗？是的。你现在需要向更多能驾驭你的人表现一点天生我有才。必须要有吗？如果没有，你想展示什么？我自己呀，就可以了。哦，温柔吗？老师，我可以唱歌，但是我唱歌比较要命，你要听吗？不要。所以你说继续展示你自己，就是我们可以继续提问，对吗？可以。我能再多问几个问题吗？对。其实你们家里面是有自己的生意的。对。你没有想过去接这个生意吗？因为我们家的公司还比较在正轨上，另外一个重点就是它行业不是我喜欢的。我觉得女孩子不太有人喜欢去盖房子。建筑行业。对。啊，这不是你喜欢的职业。对。所以你今天来求职。是。嗯。什么是你自己喜欢的？我喜欢热闹的，然后亲和的，可以帮助别人的工作。收入定位？6000-8000是比较合理的一个薪水和价位。非常好的职位，市场经理。
但是呢，目前给不了那么多钱，4000块，干不干？4000块的保持阶段会有多久？3个月。可以。3个月以后要升到多少？要把失去的补回来？不，我不这么认为。我因为我认为在这个阶段，在这个时代，几乎没有单方面可以占便宜的事情，都是双赢。我是希望达到一种平衡。对于公司来说，我是个值得的员工；对于我来说，这是一个值得我去拼命的公司。好理性的一个女孩，理性到可怕耶！我一直感觉我好像抓不住你的感觉，我觉得她冷冷的，我好像抓不住她。我就是这个感觉。你也是这种感觉是吧？因为所以刚才我和苏红聊，苏红上来之后拿所谓，这是又一个驾驭不了的一个男人。我绝对不是。苏红上来之后拿所谓的男人和女人说啊，我们女人觉得她很温暖，你们男人怎么样？哎，你是不是有这种感觉？一个淡定妹，你们发现了？对，我支持你们二位一下，就是，笑容它也是分两个功用，有一种人笑是为了向你表示友好，他是而另外有一种人笑是为了隔离，是你和我的世界。是对，说的太对了，哇，他这个隔离，我们两个之间有一堵柏林墙了。现在，我想问一个问题，就是你有没有在陌生人面前，比如说哭泣过，或者是表露过你的非常强烈的某种情绪，有没有过？没有，从来没有过。对，就你的星座来讲呢，你是一个非常有激情的人，你现在是保有激情还是归于平淡？我的激情是在崩溃之后重新建立的。哇，是在崩溃之后重新建立。明白了。就是哎，是那个航月，你通过这样的对话获得了什么样的快乐呢？你问的问题我也听不懂，他的回答我也听不懂。所以说你会跟他有一道隔墙，我跟他心灵相通。哦，因为他，对，因为我知道他是一个能把很多角色能自由转换的人。他现在站在这儿可以扮演一个非常文静的书卷气的文艺青年，但是我觉得他工作起来是一头母狮子一样，他会很用力的去工作，我敢保证。 你慢慢跟我说，你急什么啊？这也是我的性格，所以说你不理解我。咱们两个面前也有一道柏林墙。对可以先听我的意见，我觉得我可以理解他。薛晨只给你一句话的时间，来。他其实是希望在很大的付出的同时能得到一个幸福感，我觉得他是这样寻找那样的。很大的付出之后有个幸福感，是。简单说，我真的挺支持你的。我觉得作为因为你所要求工作是公关啊，我觉得形象或谈吐方面都是非常稳定，我觉得这也是一个优点，不一定要说拆除这柏林围墙呢，有时候这围墙也有它的作用在里面。好，其实我有一个解读，不知道对不对啊？其实我觉得他想要热闹的工作，是因为他内心里很孤独，所以他表现得很理性。对，我就这么想的。又有一个和咱们一块儿，我就这么想的。对。没有，宣传那个，他不会去制造热闹。咱们这个阵营终于有一个女的了，我觉得陶老师有可能站在我们这里。我也是，陶老师也是，两男两女，变成一个心理咨询室了。他为什么会把人拒之千里？他为什么会笑？老板们淡定一点。好，你们决定让他继续还是选择离开，请选择。加剩了下来，你现在要经过考虑之后走上去，暗灭三家的灯。我拉一个票，我不想驾驭你。我知道我自己成长的路程，我自己走过来，我能了解你，所以我非常希望你能够来加入我们。我们要抢这个人了，我也很喜欢你，因为我相信你背后隐藏的一些力量。因为我觉得你可能会灭我的灯啊，因为我们从头到尾也没有怎么交流过。我只想说，我很难摸透你这个人，但是我觉得你还挺适合市场。我多说一句话，你们都够能装的，要不你们是老板，我就是个主持人。我上来之后，我说我摸不透他，你们一个个做深沉装。没有一个人出面，除了惠普，你们一个个都在装读懂了他，用一副审视的和不屑的目光看着我。终于你说实话了，我谢谢你。没有，后来我们是一直没有读懂，所以一直不敢说话。又不敢说，一直不敢说话。不过我要介绍一下我们的职位，好不好？啊，不到介绍职位呢。五家，你现在要经过考虑之后走上去。暗灭三家的灯，百度 TV 和北京航月美学时尚教育机构，你可以和这两家谈钱不伤感情。
先说职位吧。其实是会做这个4A广告公司的这个客户的服务经理，然后我觉得你的潜能非常好，所以你刚才提的价格呢，我不会压价。我其实我会5-6给你，前3个月，如果3个月合适，我保证是6-8。但是第一点，职位是什么？职位是总经理。什么玩意儿？总经理。对，他总经理我不知道是什么，但是我给你的也绝对实在，我保证你3个月，如果你正常能完成的话，总经理的职位绝对是你。黄月，放弃他吧，真的，你把他放弃他吧，你把他让给他，我觉得说真的，我是你太感性了。黄月，我跟你说句话啊，你别为了跟我较劲。我没有，好不好？没有，确实没有。你说因为我俩之间有个柏林墙，咱俩之间有个柏林墙，你就以为你俩是都是西柏林的，不是这么回事。我觉得需要黄月再详细说一说你的总经理具体是做什么。你不就是人家说了个5000-6000的总经理，你接受不了？然后黄月把人家给忽悠了。哎，我最不喜欢的就是你们这些大公司。对，你们大公司，你们所谓的大公司，真的用名片给那放的好好的，让我们这些小公司还有活路吗？人家就想跟着我们一起奔小康，有什么不成的？我真的非常支持你这句话。我觉得他自己心里边已经有答案了。对，你们再说什么都枉然。他肯定选薛晨，他进入我们的平台是不需要。我觉得你这句话说出来以后，可能会影响他的判断。对，不会的，他很有主意的，绝对不会影响到他。我告诉你，他很有主意的，他已经都选定了。都不说了，好吗？应该是很有想法。都不说了，只是凑个开心而已。都不说了，好吗？12位，你们今天这是怎么了？上赶着不是买卖，以后真要去了哪家？有一天他用你不喜欢的语气对待你的时候，你就告诉他，当初你是怎么抢我来着。哎，现在到了你选择的时候了，我会给你15秒。我一直非常希望有一个老师型的上司，可以跟他学到很多东西，所以我决定去这边老师的这里工作，去这边做模特儿。哇！